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吉吉占卜频道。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呢？我用的牌卡是魔法森林塔罗牌，配上精神动物神谕卡、海洋灵魂旅程神谕卡，还有字卡，总共有3个选项，都是在看着镜头微笑的美女。对应这次的主题，凭着目前的直觉，心中想着问卜的他，当下的你最想多看几眼的是哪个选项的美女呢？选好了的话，可以直接点击一下已经准备好了的时间轴。这下册的主题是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哦。Hello，给选到第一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下这么的主题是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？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。你要问的这个他目前眼中的你到底有多大的魅力呢？抽一张主题牌卡给选到第一组的你，看一看他眼中的你到底有多大的魅力。好了，以主题牌卡来看是老虎哦。老虎这张牌卡代表着呢，你的那个热情是一发不可收拾的。你是一个很有权威的人哦，很勇敢，在表达自己的时候呢，一就一，二就二的，很值得尊敬的一个感觉。你有一颗老灵魂哦，你比你的同龄人还要更加的成熟，做事情都有这个分寸。你真的是一个无法无视的一个存在哦，你无论去哪里，你都是带着光环的，因为你在勇敢的做你自己，表达你自己，是你帮助他大开眼界哦，他终于知道了这个世间原来有像你这样子的一个人哦，你真的好特别，你是带着爱，你是带着正能量进入他的生命，有你了之后呢，他的世界变得更开心起来。给选到第一组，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呢？首先他觉得你是一个你的为人，你的人格是一个很值得尊敬的一个感觉，说一就一，二就二的。然后呢，你决定了的事情呢，会活力十足的采取行动哦。你的热情是一发不可收拾的。然后呢，这个人他也觉得你有颗老灵魂哦，你比起你的同龄人还要更成熟，想的事情比较周全，然后做事情比较有分寸的，不会乱来的。你是带着光环哦，因为呢，你很勇敢的去表达你自己，做你自己的。你是一个很勇敢的活出自我的人哦。很感谢你的出现，你给他感觉是可以依靠、可以信任的一个感觉，你不会伤害他，而且是带着正能量、带着爱的进入他的生活，进入他的生命。有你了之后，他变得更加的幸福快乐。看塔罗怎么说？你说的话呢，都是很令他感到愉悦哦，他喜欢听你说话，给他信心。看塔罗怎么说？真的就是红红的哦，他觉得你真的是一个热情的人。然后很慷慨哦，很慷慨的去付出你的热情与陪伴，给予他自信，给予他支持。你也带着神秘感哦，令他就是很想摸索，对你很有好奇心。你改变了他的命运哦，你的到来呢，就是他觉得人生充满希望起来哦，他好像得到了重生。你表达你自己的时候非常悦耳，就好像听到美妙的音乐。你说的话都很能够给他信心的，你说的话都很正能量。就他也觉得呢，你这个人有时候就是都是把好的表达出来，但是自己的心事都自己面对，自己藏在心底。你对人都是报喜不报忧的，而且有一点就是因为你是老灵魂嘛，所以你想的事情太复杂了，对他而言是比较深的，太深太细了。
他是觉得你真的是一个万人迷哦，只要有你在的地方呢，那个气氛就是很热闹，就是很能够激发别人的这个斗气，就是那个心比较意志消沉的人，只要有你在呢，那个魄力又回来了。你是一个带着活力的人哦。真的，经过深思熟虑才会，给出你想要表达的话哦。所以给选到第一组呢，他眼中的你有多大的魅力？首先，他觉得你是一个很有热情的人哦，你是带着火把，照亮了别人黑暗的世界哦。尤其是他特别能够感受到你是带着光芒的，照亮了他黑暗的世界，令他更有信心、更有希望、更有自信的去面对他接下来的日子。有你的陪伴，他觉得他的日子怎么样也不会太糟的，也不会太恶劣的。但他觉得蛮对你感到心疼的，你都是把正能量传递给身边的人，但是你的痛苦你都是自己承担、自己面对，你都是报喜不报忧的。你说的话很悦耳，就好像听见美妙的音乐。他喜欢待在你的身边，你从来不吝啬的去对他说一些赞美的话。然后呢，这个人他对你是很有好奇心的。你是一个很神秘感的人哦，因为呢，你表达的话都是经过就是经过大脑、经过深思熟虑才表达出来。但是你真正的内心感受是什么呢？你很少表达出来，你都是选择自己面对，在夜深人静自己就是去修补自己的伤口这样子的那种人哦。所以他为你感到心疼吧？你都是拿出你最正能量的、最好的一面给大家的。你是一个带着真的带着火把哦，而且你魅力四射的，只要接近你的人都能够感受到你散发出的那个光哦，令大家的心变得更加的正面起来哦。你想的事情比较远、比较细、比较深奥哦，他可能没有你那么聪明的去跟得上你的脚步，不太明白你在想些什么，但也因为这样子，他蛮崇拜你的。然后呢，你说你带着这个热情嘛，然后加上你说话很悦耳，真的是令他感觉到世界变得特别有希望，特别开心起来哦。你好有智慧。看字卡怎么说？你选到第一组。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告诉你呢？一起来看字卡，他有什么话想说？他已经慢慢的心变得心冷了。你的不理不睬令他不知道该怎么去解决你们之间的问题哦。他可以怎么做呢？他可以做的他都做了，尝试的他都尝试了，但是依然得不到他要的那个回应的，所以令他有一点心灰意冷起来哦。到底你要他怎么做呢？他需要你有时候可以主动一点哦，不是总是让他来主动。很快真相会浮出水面的，他很自信的认为你误解他了，有些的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子的。好想要把他一切的爱都分享给你哦，除了你之外，他谁都不想给他的爱，他只想给你。他最喜欢的地方就是在你的怀抱里哦。这一直都是他想要达成的一个心愿，他要一直可以待在你的怀抱里，跟你在一起，他是很快乐的。他说对不起，他也许没有满足到你的一些期望哦，不是你喜欢的类型。你还是那么美，那么的帅哦，令他叹为观止，令他就是会一直想看了又看，充满吸引力。给选到第一组一字卡来看的，他说他已经慢慢的就是心变得冷了起来，然后他的热情呢一直努力的想对你献殷勤，想得到你的原谅，又或者是想要得到你的欢心，但一直都得不到他要的回应哦。他做了一切的努力，他可以做的他都做了，他已经尽力了，但还是做不到，就不知道你要他怎么做呢？他可以做些什么去修补你们之间的感情呢？他也需要你更多的主动，更多的表示一下哦。如果你在乎他，请指引一下他，他该怎么做呢？
很快真相会浮出水面的。他充满委屈，他觉得你对他有误解，他不是你想的那么恶劣的。但时间会告诉你答案哦。确实，他想说声对不起，他也许不是你希望中的那种男友或女友，但是他真的很不想跟你分开哦，请你给个机会吧。他真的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是很开心的，除了你之外，他不想爱别人，他一切的爱都迫不及待着分享给你一个人哦。他最喜欢的地方就是在你的怀抱。不管经历了什么，在他的眼中，你还是那么帅，那么的美，那么的引起他的注意。接着我们看这个答案之书，面对这个情况呢，该带着怎么样的态度呢？别傻了，就叫你别傻了，就是别就是做傻事哦，就是别想的太复杂的，就见一步走一步吧。再看这个建议牌卡是什么呢？抽3张一起来看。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呢？玩哦，让自己放松起来吧，让自己跟对方之间有更多有趣好玩的事情可以发生。谁都喜欢玩哦，没有人不喜欢玩的。勇敢的去表达你自己吧，让对方可以听见你内心的声音，你内心真实的想法。当然，这个是需要勇气哦，所以这张牌卡是给你那个勇气，鼓励着你哦。就给彼此足够的空间哦，你自己也需要空间。无论多爱对方呢，也不应该一直黏着彼此哦。这个大家都懂的道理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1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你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一直能够保持美好的心情过每一天的，与对方的梦想都可以顺利的能够达成实现哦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。拜拜。Hello， 给选到第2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家早晚的主题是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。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。我要问的这个他目前眼中的你到底有多大的魅力呢？抽一张主题牌卡给选到第2组，看一看这个人眼中的你到底有多大的魅力。好了，以主题牌卡来看，这个人他觉得你是一个很开心、很知足常乐的人哦，一点事情就满足了。你的声音很悦耳，他喜欢听见你的声音。你是一个可信的人哦，把秘密说给你听，你绝对不会到处说的。他觉得他最大的福分呢，就是能够跟你在一起。给选到第2组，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？首先呢，他觉得你是一个知足常乐的人，你是带着这个非常正面的心态跟他交往，跟他来往哦。跟你在一起有很多有趣好玩的事情，简单的事情也会变得特别的开心哦。就是你带领着他呢，就是会因为小小的事情而开心快乐起来哦。有你了之后，他觉得快乐来得特别简单。你有一个很美妙的声音，他喜欢听你的声音哦。你的声音就是很能够疗愈他哦。听了之后呢，他的心变得比较平静起来，甚至想跳起舞哦。你守口如瓶的，只要把秘密说给你听呢，你一定绝对不会说给别人听的。你是一个可信的人哦，他已经对你产生了信任。他觉得他这一生最大的福气就是跟你能够认识哦，甚至交往的这个人，他觉得他是应该珍惜你的，你应该被紧紧的握在手中不放的人。看塔罗怎么说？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？看塔罗有什么补充？
觉得你好浪漫，你是一个浪漫种子，时不时的会送玫瑰、唱情歌这种写情书这样子的事情哦，或者喜欢带着他看爱情电影的。然后呢，你不记仇哦，你很大方的，都是往前看的，过去的事情很快就释怀了，因为你快乐嘛，你就是一个很容易快乐的人。然后呢，这个人他是认为你说的话很有道理哦，你很懂得做思考，不是说你是傻傻的，你是聪明人。再看。他觉得跟你有很多相似的地方哦，大家同病相怜，有很多共同的话题，互相的取暖哦，互相安慰彼此。你的性格真的很好，很有耐心哦。遇到最恶劣的状况底下呢，你也很少说抱怨的话。他觉得你是一个就是做好了决定的人，不会轻言说放弃的，不会那么容易就说放弃哦。就是你选择了的目标，不是说遇到困难就会说放弃了。然后呢，这个人他觉得你是一个思考家，有时候你想得太细，想得太复杂哦，甚至会导致自己失眠。他喜欢跟你说话哦，就是大家一起开脑洞。你的行动力很强哦，你是一个好勤奋的人，你不是一个懒散的人，你好坚强哦。给选到第二组以塔罗牌卡来看呢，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？首先，他觉得你是一个恋爱脑，也不一定是恋爱脑，就是他觉得有你在的情况底下呢，尤其是能够有心成为你的恋人呢，他觉得他每一天都在过情人节哦。你是一个很懂得制造浪漫、制造气氛的人，然后时不时的去说一些好浪漫、很令他感到像梦幻中的那种恋爱感觉哦。而且呢，他相信你一旦认定了的人不会那么容易说放弃的，你是那么的专一的人哦。而且呢，你是可靠、可信的人，把秘密说给你听，你说到做到，你说了不说给别人听，你绝对能够做到。他相信你的为人哦，而且你很大方，他做错了的事情呢，很快就忘记了，不是说你愚蠢，不是说你的记性差，你是一个非常聪明的人。你懂得就是去选择让自己的生活过得快乐，过得幸福哦。你都是把快乐带给他的人，你是一个知足常乐，帮助他也是那么简单就觉得快乐了。你是一个思考家，跟你在一起呢，你帮助他大开脑洞的，帮助他做很多的这种更深的那种人生哲学是什么？他喜欢跟你聊天哦，他觉得你们之间有很多相似的地方。过去的经历都很相同的那些不愉快的经历哦，就可以互相的安慰，互相的取暖哦。有时候他觉得你想事情太复杂了，会失眠哦。想的太多了，就是还未发生的事情，你已经开始做准备了。你是一个有准备的人哦，而且你好勤奋，你一点都不懒惰，只要有时间了，只要你想做，就会立刻马上想采取行动的。但也不是说你是一个急性子哦，你是个很有耐心的人哦。所以这两个是不冲突的，就是有耐心跟行动力强，这两样是可以并存的。就他觉得你拿捏得很好哦，你实在太完美了，在这方面，你是有耐心，加上你又不是一个冲动的人哦，就是行动力又很强哦，他觉得你脾气真的很好，然后在恶劣的情况底下呢，大家都已经在那里闹了，但是你还是保持冷静哦，是一个情商蛮高的一个人。看字卡怎么说？给选到第二组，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告诉你呢？一起来看字卡，他有什么话想说？他知道
追求你的人一大堆哦，条件不错的都有。他想就是他感到危机感了，他希望可以跟你定下来，他迫不及待的可以再次的拥抱你。他其实不是瞎子哦，你散发出的信号他都有接到，他是知道的，他知道你们之间的这个结合是一个非常神秘，这个神圣的，就是一个非常有魔法的感觉哦，是上天的注定安排的。请你多点主动哦，他想要知道你对他的心意，更明确的表达你自己。他很高兴，如果你选择的人是他的话，他会乐开花。他在等着你哦。到底你选择的是谁呢？请你意识一下，他已经选择了你哦，你不再是他的其中一个选项，你已经是他认定了的人。给选到第二组仪式感来看的这个人，他知道呢你是不乏追求者的，毕竟你的条件那么的好，而且那个条件很不错的人比比皆是哦，而他只是很普通的一个，就不知道你选择的会是谁呢？他有危机感，然后他希望可以早日的跟你定下来，甚至一起居住了，就是同居了。他想要把你拥抱在怀里，迫不及待的想要把你紧紧的抱着，不让你走哦。他说他不是瞎子，你所散发出的信号他都知道的，他有见到的，他知道你们之间的这个缘分呢，不是普通的爱，你对他也是有感觉的，不是吗？他也是有感应到哦。但他希望你可以更多主动哦，更明确一点的去让他知道到底你对他是怎么样的。如果你能够从这么多的追求者中选择他的话，他会非常非常的开心哦。他很希望你能够选择他，他在等着你一个答复，一个答案的。请意识一下，他已经选择了你哦，你不再是他的选项了，他已经把其他的对他有意思的人都排除掉了，他只想要跟你在一起哦。看这个答案之书，面对这个感情呢，应该抱着怎样的态度呢？用任何你能做到的方式去提升哦，就这个感情还是可以提升的空间的。所以，你有什么方式呢？就别什么都不做了，是时候采取行动呢，让这个感情可以进步起来哦。看这个神谕牌卡有什么建议呢？抽3张。给选到第二组的你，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？就想象哦，就是看事情呢，别只是看表面哦，很多事情还是有很多想象空间的，可能有很多的事情都有很多可能性哦。再看。然后就是像水那样子柔一点哦，柔顺一点的去让自己可以进步，可以改变。再看，就在这情况底下呢，可以更柔顺哦，又是那个感觉哦，就是别硬拼硬了，就是可以更好的去。当你像水那样子呢，你遇到石头呢，你会更好的去度过，去熬过这个坑哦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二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与对方的将来都是充满喜悦的，都是快乐的，过一个令你满意、你满足的人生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。拜拜。Hello，给选到第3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下这晚的主题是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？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，到底这个人眼中的你有多大的魅力呢？抽一张主题牌卡，给选到第3组的你，看一看他眼中的你有多大的魅力。好
了一组题拍开来看是长颈鹿，他觉得你是一个很有远见的人，很懂得为将来做打算、做计划，跟你在一起很有安全感哦。你像山羊，白羊，这是白羊吗？他觉得你很有毅力，意志坚定，是一个很耐苦的人哦，刻苦耐劳，很聪明，足智多谋哦，有一个有趣的灵魂哦，跟你在一起呢，他的生命变得更多姿多彩，更有趣好玩哦。他还蛮欣赏你的，你是有很多，你懂的事情很多吧？只要有你在呢，任何事情都可以被解决哦。你很懂得解决问题。给选到第三组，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？首先，他觉得你是一个很有远见的人，然后很懂得为自己的将来做打算计划，跟你在一起超级有安全感哦。然后呢，你刻苦耐劳，你很少说抱怨的话，遇到难题都是咬紧牙根的去面对，很少会自暴自弃，很少听见你说什么抱怨的话。而且你聪明哦，你足智多谋，是一个有办法的人哦。任何的困难呢，你都懂得如何去解决的。他每当遇到问题找你就对了，就是你是一个可以令他感到有依靠的人哦。有你在呢，他的世界变得更加多姿多彩，更好玩有趣。你有一个很有趣的灵魂哦。看塔罗怎么说？这个人眼中的你有多大的魅力呢？看塔罗有什么补充？他认为你好善良单纯，你想事情不复杂的，比较简单的一个头脑哦，简单不是愚蠢的，就是简单的头脑。然后呢，他跟你之间的很有亲切感哦，很有亲情的感觉，你很愿意对他付出，你很有爱，然后可以说是不要求回报的，你就是那么的无私的爱对着他。你遇到多大的障碍困难呢，你都是会就是在那个立场不变哦，就选择了挺一个人就会挺到底的，就跟你在一起超有安全感的。你选择了站在他那里呢，无论有多大的反对声音，你也会坚持的留在他的身边。对感情很专一哦。你是一个很有趣的人哦，很容易感到无聊。你很懂得照顾他的感受。有时候你做事情比较优柔寡断哦，你太在乎别人的感受、别人的看法，所以呢，很少会那么快的去表明自己的立场哦。但是，一旦你表明了立场，那将会是一件不变的立场。你是一个开心果，有你在呢，他的心事、他的压力都可以暂时放一边的。你好有正义感哦，喜欢打抱不平的，跟你在一起很有被保护的感觉。你真的很善良哦，你有一颗很纯洁的心，然后很容易就是会想太多的那种感觉哦。给选到第三组塔罗牌卡来看呢，他眼中的你有多大魅力？首先，他觉得你很照顾身边的人的感受，你想的事情比较多，看的事情比较长远哦。所以呢，你很少会立刻马上的很鲁莽的去给出你的答案、你的意见、你的决定，你都会想很多，在各个方面去做思考，去照顾别人的感受，去换位思考，才去给出你的决定、你的答案的。所以他觉得你是一个很懂得为人着想的人哦，很懂得照顾人的感受，跟你在一起很亲切的感觉，你很有亲和力哦，你是一个带着爱、带着光环、很纯洁的心哦。不是说你愚蠢哦，就是他觉得你有一个简单的头脑吧，你不会把事情弄得太复杂，就是喜怒哀乐都表露在脸上的，很少会这种笑里藏刀的这种举动，你是做不出的。或者是你不屑这么做吧。然后他觉得
你是开心果有你在呢，他的压力烦恼都可以暂时放一边的。你是一个很懂得交际的人，很受欢迎哦。是你带动着他，令到更多姿多彩，令他见到更多姿多彩的一个世界。你可能会介绍很多朋友给他认识，令他的朋友圈更加的热闹。你很有正义感哦，你喜欢打抱不平，保护被欺负、受委屈的人。你很容易感到无聊哦，只要有你在呢，你会制造很多有趣好玩的事情在你们之间。你不容易表明立场哦，但是一旦你表明了的立场呢，那将会是一个不变的立场哦。比如你选择了保护他，站在他的身边，无论有多少个人去反对，多少个人都想拆散你们，去挑拨离间，你都不会那么容易就选择就是放弃他。所以他觉得能够被你爱上是非常幸运的事情哦。你是一个带着真诚的人哦，你好真诚。然后还有就是有时候他会认为你想事情太复杂了，有一点悲观哦。其实他可能就是不明白有时候为什么你想事情那么悲观，所以这只有你各个方面都好，而只是太悲观而已。看字卡怎么说？给选到第3组，就你多愁善感吧，也是一种魅力吧。看字卡怎么说？给选到第3组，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告诉你呢？如果你选择专一，他也会对你忠诚哦。你选择离开另一个第三者的话，他也会选择放弃其他的追求者。他是很清楚意识到了你们之间这一份感情的，但是他不敢面对，他选择逃避。不是不够爱你哦，是你教会他如何对爱投降的，是你的坚韧，你的坚持，令他开始愿意对你敞开心扉，愿意接受这份爱。感谢你哦，一直都没有把他无视的，感谢你。他就是有时候不懂表达自己哦，然后你就是会令他感觉到自己是被听见的，被看见的。如果他知道什么是爱的话，都是托你的福哦，感谢你，令他就是感受到爱的感觉。他需要你，因为他爱你哦，不是因为他爱你才去需要你哦。不是，调反了，他是因为爱你，他才需要你，而不是因为需要你才去爱你哦。他不是想利用你才去爱你哦。没有任何比他更快乐了，就是握着你的手的感觉，好幸福哦。没有其他事情更快乐，有你在身边了，就是最快乐的事情。他觉得你突然间变得好陌生哦，到底怎么回事呢？感谢你令他感觉到他是全世界最幸运的人。给选到第3组一字卡来看的，他说他已经做好准备呢，为你专一，为你忠诚了。如果你选择也是一样的话，他会毫不犹豫的去放弃其他的追求者哦。他其实是很清醒的意识到了，他遇到了他这一生最重要的人，也就是你，但是他选择了逃避。过去的他其实已经早就喜欢上你，对你已经有好感了，但是他一直不表明心意的，因为他不敢面对哦。感谢你一直坚定不移的，一直就是很坚持的去对他死缠烂打，令他就是终于对爱投降了。如果他知道什么是爱的话，那肯定都是托你的福。感谢你令他见到这么你帮助他开了这个门哦，见到更光彩的一个世界，更快乐的一个世界。感谢你一直都会没有无视他的声音，没有无视他的看法哦。他觉得他自己的意见，他的想法，他的声音是被听见的。感谢你没有把他的声音给抹掉的。他真的是真心爱上了你哦，他才会去需要你。他不是因为想利用你才来去爱你哦，请你别误解哦。他没有想利用你，没有比
在你的身边的日子更加的快乐了。他很喜欢待在你的身边哦，哪怕什么都不做的，是你令他感受到自己是全世界最幸运的人哦。但这里他说呢，最近好像你变得特别陌生起来哦，过去的热情去了哪里呢？接着我们看这个答案之书，面对这份感情呢，该抱着怎样的态度呢？对意外情况做好准备哦，在任何情况底下都要做好准备的，事情都是有两面的，所以也不用太惊讶哦。如果出现了一些你意想不到的事情呢，都不要太惊讶的并且呢都要有心理准备哦。任何事情、任何可能性都是有可能的。看这个神谕牌卡，惊讶也好，惊喜也好哦，都是有可能的。看这个，就是以平常心去看待吧，任何事情都有可能。看这个神谕牌卡给出的答案是什么呢？抽3张，不是答案，这个建议，就要你心存感恩哦。你所拥有的，你什么都不缺，这个感情其实是很棒的。然后，多一点的包容哦，多一点的包容对方的，就是任何人都没有人是完美的。如果他做错了什么可以选择接受就接受吧，原谅就原谅吧。再看还有什么呢？然后就是接下来多一点尝试新鲜的事情哦，去尝试不一样的事情，让自己的生命更多的这个新奇的事情可以发生，让这份感情接下来会更多姿多彩哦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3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与对方的感情是永恒的，是不变的，然后保持平静的心，克服一切障碍，顺利走在一起哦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。拜拜。